进入到这个19院来呢，他如果那种慢性还在的人呢，他呢几乎都是停在这里，他没有办法呢，很难够进到这里来呀、那么呢，先生一番最後、その天狗さん。だから煙になったらやな、自分はそこで、これはここまでやったって言って、そればっかり言うから足元が見えないんです。だから行き詰まらない。我感觉我也是。所以呢，当然这个就是说呢，这种较慢心的人呢，像这样的人呢，他要到什么时候才会发现自己走错路呢？就是面对生死无常的时候。但真正面对呢，因为平常呢，无论他觉得自己多么的有修行呢，面对那种生死、面对无常的时候呢，他才会发现自己的能耐到哪里了啦。而到那个时候，他才会发现呢，原来自己走错路了啦。所以呢，一般呢，就是说会这个修行呢，会修到这个那种傲慢心出来的人，他都是没有看到自己的脚站在哪里的人呐。所以这点是很重要的啦。大体そういうそうなってそれでまた質問があったら続きの質問をやってください。我是说这个3院转入就转到这里呀，不知你们满意了没有？他说呢，如果有你们不满意，就是说不明白的，欢迎再提出来问。那要不要经过那19院、20院呢？还是直接进18院呢？先生、必ず本がに入る人は必ずここを取らなければならないですか？直接ここ入れないですかって。还是直接听闻就好。自分はこちらにわからないよ。わからないけどね、おのずから自然にこうなってね、この特攻は眼力の理念はこういうふうにしてですね、教育してくれるんです。お身を教育してくれる。教育の過程や。だからこれが長いかかる宿訴と短い時間ですっと行ってしまう人と、それは。我是说，你问这个问题呢，只有佛知道，我们自己并不知道。为什么呢？因为呢，这一切呢，这种法得自然的妙，一切都是呢法得自然为什么呢？因为呢，这个就说会进到本院的人他即使呢，他表面上实际行为没有去做，没有经过没有这个19、20但是他那个心那种心路历程呢，必定会有这个19、20年那种心路历程跑出来。それはですね、この芸道の人ですね、仏教を知らない人がね、いきなり18願を聞いたらね、これほとんど芸道で受け取るんですよ。これほとんど芸道で受け取って、本願念仏を皆間違ってしまうんですよ。就是说呢，这种刚才讲到这个会有这种心路历程出来只是这种停在这边的时间长跟短而已那么老师说呢，如果呢没有这种心路历程的人呢，比如说这个外道当他直接听到这个本院法门的时候呢，这个法是很好但是因为他没有碰过壁的人他会把这个法呢听成是外道之法。これはね、どういうことになるかというと、ね。可以这样开始。ここにそこまで。世界そしたら。これを聞いたら、この人がこれを聞いたら、大概これに行くんですよ。就是说呢，这种呢没有这种19、20院那种心路历程的人，他直接听着本院法门的人他呢会把这个不思善、不思恶呢听成这个什么造恶无碍而且会无视于因果。这个在日本很多现在已经2年多了，所以我就看到了。对而那个就是呢，虽然他们表面上是在听这个法，其实他们都还是没有入本院的人根本都还没有入门こ
これを通ってきた人はね、この人はね、これを受けるでしょ。したらね、人心が。所以有这种走过这种19愿、20愿，再进入这个13愿的众生呢，他当他听到这个布施善、布施恶这个超越因果的法的时候呢，他会深信因果。念仏の理由でな、この本が心身念仏。それから心身です。修練の働きで人心が強烈になるんですよ。だからこれが残念になる。所以呢，这个有做过这种过那种心境来入这个本愿的人呢，他那种信心念佛，那种信心的功德呢，会那种他对那种因果呢，那种心信真因果的心会很强烈。那么因为深信因果啦，但是做不到，做不好，所以才会那种惭愧心呢，才会很强烈的跑出来啊。そして骨盤理に対しては神となり、自信。に対してはこの人心因果で照らすから。これが3人。これができるんです、18段の人。下道の人はこれを聞いたらここ行ってしまう。这个呢，这个有过这个三愿走入这种心路历程的人呢，因为信心的力量呢，信心的功德呢，他呢就是呢，面对阿弥陀佛，他会起这个欢喜心。然后面对自身的时候起惭愧心了，为什么呢？深信因果，而呢没有过这种心路历程的人呢，这种呢，这些心路历程以外的这些人呢，听到这个18愿的时候，像这个布施善、布施恶，全部通通跑到这里来。だからこの18願の純粋念仏の人はね、正直なんですよ。所以真正这个本愿念佛的人呢，他会呢很正直。正直、勤勉、親切に人生を渡していくんですよ。それは念仏の力、信心の力です。元へ戻したら、管理の力です。それの力です。就是呢，真正信心念佛的人真正信心本愿念佛的人呢，当他呢，这个因为那个信心的功德呢，他呈现于外的呢，他会很正直的，而且会很勤勉而且呢，就是呢，对父母他会孝顺，他待人会亲切的，那一切呢都是这个信心的力量ありませんか？没有什么疑问。那还有就是我听人家听讲那么一面勇猛精进，一面听闻这个本愿一起进，这样可以吗？就是一进就是要19愿、20愿，然后又听闻佛法，这样一起这样才会有体验这样体会到。你是说呢？这3个一起修？一起修，还是入本愿法？还是前面一定要修的，然后修到19愿之前就会知道自己修不到，然后就会进去8愿。你的问题你再讲清楚一点。就是我们就是要修19愿、20愿，好像我们现在我是讲你也知道我讲什么，是我们现在每个人都是在修自力的法门那么修到19愿，然后呢就拼命在用功，认真的修了，然后才知道自己修不到然后真正的认为自己修不到，就会进入18愿。这样才会进入18愿，就是得到信心。就是一定非经过这些才会知道这里不可，是不是？就他就鼓励你一直修。まあ彼女が前聞いた話はこの本願念仏に入るにはこれを通らなければならないと。今度は逆ですね。这个3愿转入呢，它是一种很自然的，因为一个一定会抄近路走了，他不会很刻意的，他从这里跑，不会很刻意的去做啦，就是人性
まあ。谢谢，很明白。他ありましたら関連してもよし、関連しなくてもいいけど。现在有人有问题吗？私が日本人で上手とかそういうのはないしてないですね。ただ難しいからまあ俺らの前で先生に聞いてだけでね、一度一瞬間もしないし、上手ということも全くできませんね。それも聞かせてもらってまあこれもそれはやな、もうこの数学を一応聞いとるから、いちいちこれをやらないな。でこれをやるなっていうことだけ。这个师姐，因为他是日本人啊，因为呢，在日本呢，他们修本愿法门的人呢，都是世世代代啊，因为这个本愿法门流到这个日本已经有700年了啦，所以像这边人有呢，因为他的母亲祖母呢都是念佛人啊，所以呢，他呢一出生下来呢，就是呢从小就被那个奶奶带到寺院去听这个法门啊，所以在日本这个讲这个本愿呢，这种真宗的道场呢。他是不讲这个19愿20愿的啦，他们没有这个，所以刚才听到这个老师讲这个3愿转入的时候呢，他就觉得很伤心啊，因为他不晓得这个19愿20愿呐，因为他一接触就接触到18愿呐，所以他听老师这个讲解以后呢，他就说那自己怎么办啊？他就那么老师就回答他说呢，这个呢，就是说呢。这个形式，因为这个3愿转入呢，它来这个透过这个形式，你真的有去做，有去经历过、体验啊，那个有去修这个行啊，那也是一个啊。那么第二种是那个，虽然没有实际上去经过这个，但是那种心路历程呢，很相似，那个也算是啊。比如说呢，比如说你虽然是听这个法门啊，那么因为呢，这个修本愿法门的人呢，因为他不提倡这个要拜忏消业障，所以即使呢，像来这个道场听这个法门的人啊，因为呢，这个除了这里以外，其他的道场都有在拜忏消业障啦，什么拜千佛啦，什么呢，就是如果你来这里听这个法门啊，然后听到人家呢在拜天佛啦，在拜什么水陆法会啦，在拜什么我也一时讲不出来。就说那个拜忏什么消业障啊，你听到了以后，哎呦，那你这辈子那个很好那个我可以消业障。就是说呢，虽然呢你没有去做，但是听到那个你心中呢起那个意念啊，觉得就羡慕啊，有那个羡慕那个心，其实那个都是呢这个19愿20愿的心呐，那么呢，因为我们人呢是这个身口意呀。是这个3业嘛，那么这个19愿讲的是身口业呀，这个20愿呢讲的这个是意业呀，这个19愿呢，就是说呢，虽然呢这个19愿它是身跟口去做嘛，那么这个20愿是身跟口没有做，但是心呢那么想啊，所以呢，我们那个佛法里面呢，为什么说？这个烦恼很难断除呢，因为呢，虽然呢，我们的身口业呢没有去杀人啊，但是我们这种意业啊，起一念啊，那种嗔恨对方的心呐，恨不得他早点死那种心有没有？那个其实跟那个用身去杀人，用口去咒人死，那个是同样的罪是相同的啦，是同罪的啦，所以这个老师就告诉这个莲友说呢，从日本来这里莲友说呢。这个虽然因为那个环境的关系，虽然不是那种去体验这个19、20啊，但是那种心境啊是一样的啦，所以他对老师讲以后他就安心了，所以呢，这里呢，所谓这个纯粹的念佛，这个本愿的念佛呢，就是说呢，不要去羡慕他人，因为修本愿的人不是去看别人啊。他看自己呀，就是这里了，没问题。他人を羨望することなかれというのは、先
先ほどあった四面不四尺のと通じるんですか？そうです。有什么关联呢？老师说有的哈。那么呢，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呢，这个去呢，老师写是羡望嘛，这个是我们来讲就是用话讲就是羡慕的意思啊。这个真实的日语用的话来讲就模仿了哈。就是说呢，当我们看到别人这个长处呢，哈，这个看到自己所没有别人而有的时候呢，起这种羡望啊，想要去模仿这种心啊，还说啊，如果自己能像他那样该多好啊。起这种心的时候呢，就是看到别人有那种殊胜相的时候呢，会起这种羡慕的心啊、模仿的心啊，来想说啊，自己能够像那样该多好啊！这种心的人呢，那个当下呢，都是自己呢有那种不如别人啊，那种不如别人啊，那种劣等意识啊，有那种自卑的心，那个有了啦。所以呢，这个呢，也用文化来讲就是自信不及啦，啊。那么呢，这个第18愿呢是呢，莫羡慕他人的意思，就是说呢，这2种呢都去掉，都舍掉，無理にこれを手なくという意味と違います。所以就是说呢，当自己呢坐在阿弥陀佛的前面的时候呢，就是有的只是站在那个愿力无穷啊，这个那个佛力难思啊，所以呢，这是指呢坐在佛前的时候啊，那么呢，不是说跟大家讲叫大家呢那个人有什么了不起不是要大家有那种心啊，这个是要听对的，要听好的地方哦，刘星你要问吗？为什么？三倍是什么意思？3倍啊？3倍都往那里搞？3倍往生啊！3倍往生。3害29，有3害多少？結局これは上っていうことこれは中今度これがもう一つこう開くんですね。これを開きますと、またこれが上の上、上の中、上の下。中の上、中の下、下は、つまり、地上の、这个名相出现的是在这个无量寿经那么这个背呢？也就是我们讲这个鸡呀，鸡的意思呢，这个3倍呢，它就有分为上中下那么呢，这个上中下呢，它又各分为3所以这个上背里面呢，它又有分为上鸡、中鸡、下鸡。那么那个中背里面它有分为上鸡、中鸡、下鸡。那么这个下背里面它又有分为这个上鸡、中鸡、下鸡呀而这合起来就是九品啊，而这个在无量寿经讲的是3倍啊，那么呢讲9品的就是挂无量寿经啊，那么呢，因为这个众生的机子呢，可以分为3种就是上等、中等、下等这个上等指的就是圣者、圣人这个中等的众生呢，指的是这个上等的凡夫啦。那么这个下等的众生指的就是呢下等的凡夫啦，那么呢，
这个虽然它是有九品啊，但是最重要的是呢，要问这个下等下机的是谁呀？まあだいぶ以上ね、まあただ上中で大体こう3つしか言ってないから。それを広げたら半分以上ではそれがここに定めるということで、まあこれの解釈いろいろありますけどね。この上下ですね。これはもう大乗の少女と、あるいは中の場合はこの辺までが少女だと。以下が僕だとか、多少分けたから一面ありますけど、いずれにしても先ほどの上三二伝を、ある程度までやれる人、やった人、そういう人たちが皆この上皇的な这个呢，这个无量寿经呢，它讲这个上面它只有讲到上中下三辈而已啊，然后再把这个上中下三辈再细分呢为九品的，这个是观无量寿经啊，啊，那么呢，这个分法它的解释的方法呢，那个就是说呢，有很多啦，有很多解释啦，哈，那么呢，大概呢，它那个就是综合这些不同的解释呢，大概共通之处就是说呢，这个呢上辈呢指的就是大乘的人啊，那么那个中辈指的就是这个小乘的声闻缘觉菩萨啦，啊，这个上辈指的是大乘的菩萨啦，啊。まあそういうふうに分けますと、偉い人とそれからそうでない人とこういうふうに言いますね。今度はですね、自分はどこにおるかです。私はどこですかと。そうしますとね、初めはこれぐらいに見えるんです。少し仏教の修行をすると、これか、これはちょっと無理だったらこれか。こんなもんではない、このぐらい、私だってこのぐらいはやるとこうっていう、これこうやってるんです。だからどんどん修行していくとね、これでもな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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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私はこれぐらいか、いやこれでもなかった。最後こうです。そうなって、ね、私というものはですね、私はどこにおるかったら、この芸だ。芸だ。ここまで来たのが、実はちょうど10年阻止ですよ。特に中国の、伝道大師なんかは、日本に一応になった私は芸の芸。就问说啦，哈，自己呢在哪里呢？但是这种人性呢，这个是大概共同之处，就是说呢，当那个人呢看到这个九品的时候呢，他一定不会想说自己是在这里的，他一定会想说呢，他一定会先从自己看这个上品啊，啊，这个上品上机啊，啊，然后呢，当然呢，这个试试看以后呢，他会发现呢，原来呢这里好像这个自己做不来了，所以这个不然就是这个中品上升呢，还是中品的这个中品中基的中品下基的，试试看。那么他的人呢，他一定不会一开始就说自己在下基的啦，啊，他一定是从这里开始看，啊，那么呢，大家自己看，这个也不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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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呢，就推到最后面了啦，推到这个下上基、下中基、下基啊，他也不会，一定不会看自己是下基的，他一定会看这个下上基，然后这个不行了，再推到这个下中基，在不行的时候，他到最后他才会那个承认自己是下基啊，啊，那么呢，那个老师就说呢，哈，自己啦，哈，自己在哪里，这个是很重要，知道自己在哪里，这个是很重要的啦。而说自己在这个下基的人是谁呢？就是在我们前面这些我们的高僧大德啊，像这个法人上人，他在这个比类山是被推为是智慧第一的了。
可是他说自己是完于了众生的，好，所以呢，这个佛智圆照呢，也就是这个光明摄取的人呐，哈，在这个下机的人呢，都是这个被光明摄取的人啊，也就是被这个佛智圆照的人啊，而呢，这个接受到阿弥陀光明呢，接受到比较少的人呢，他会先以为自己在这里，然后呢，阿弥陀光明进来越多呢，他会进来越多呢，他就会看到自己在越下面，啊，那个接受这个阿弥陀光明的人越少的人呢，他会自以为在前面。那个当阿弥陀光明呢进来越多的时候呢，他会发现自己会越来越下面，越来越下面，越来越下面，然后到原来是自己在最下面，啊。だから伝道大師、先ほど言った3方面の中にあったでしょう。ガト空中信仰のだから伝道大師も伝道の密やとこうして教作念寺もですね、一生増悪動作念寺です。これは伝道。こういう人がこれこうおっしゃってるんです。そしたら我々こういうことに気がつかんということはよっぽどまだもの覚えてるんです。这个刚才在老师讲开示以前，我们有说这个《龟山宝记》有没有？那个《龟山宝记》是善老大师所写的啦，啊，所留给我们的法宝啦。那么善老大师在这个《龟山宝记》里面讲呢，我等愚痴身呢，旷劫来流转呢，这个也是自己在这个下机呀，也就是说自己就是这个下机。那么呢，善老大师的师父呢，就是道绰禅师呢。道绰禅师在这个安乐集里面，他说他自己是呢一生遭恶的罪人啊。这个一生遭恶的罪人呢，也是这个下机啊。那么像这个高僧大德，如善老大师、如道绰禅师这样的大德呢，啊，都说呢自己是下机的。那么呢，假如我们来学这个本愿啊，来听闻这个本愿啊，而还不知道自己是下机的人啊，那个就可见自己那种慢心有多高的啦。妙果啦，啊，那个呢，像刚才那个善老大师讲到自己是这个愚痴身啊，啊，那个道绰禅师讲到自己是这个一生遭恶的罪人啊，啊，那么呢，会讲出这样的话的人呢，都是被阿弥陀佛的光明所降服的人呢，也是呢投降在阿弥陀佛的光明里面的人啊，啊，被阿弥陀佛这个本愿呢真实呢同化的人啊。而这样的人呢，他们都能够呢被救助啊。これ煩悩心でしょ。煩悩のバランスでしょ。それが十八願の本願真実っていうことだよね。ただとして煩悩心のまま自然の状態にしのみをかける。これが本願心なんです。那么呢，啊，什么是本愿的真实呢？哈，像这个愚痴身啊，这个一生遭恶啊，这个都是烦恼身啊。啊，那么本愿的真实就是呢，不断烦恼身呢，自安养戒正妙果了，这个就是本愿的真实了。我自己这样写。だから阿弥陀仏のね本願、師匠の本願。
そう。それだけなんですよ。これだけなんですよ。所以呢，好，因为这个本愿真实呢，这个功德的关系呀、所以呢，进入这个本愿的人呢，他呢，那个呢，只有呢，心中只有呢，这个殊胜的本愿呐、就有这个名号，这个功德呢，不可思议啊。有的只有呢，有的只是对佛的无限的，就是呢，有的只是对阿弥陀的恭敬跟归命而已啊。だからこんなものはこれに会えない。これのことは昔に会えない。これに会った人はこの姿がこういう。就是说呢，这种骄慢的人呐、他呢一定呢遇不到这个本愿的，因为遇到本愿的人呢，他呢很自然而然的会对这个佛呢五体投地呀、好，所以呢这个呢遇到佛的人呢，他自然呢会有这个自己是这个愚痴身啊，好，自己是一生遭的罪人呢，所以这样的人呢，他慢心他慢不起来的。だからあの方々は皆一心勤労者だから事故の方に来たらあれらの知識一生道の方々本願の前では上がらない。因为呢，在我们前面这些祖师大德呢，他都是呢对阿弥陀佛一心归命的人啊，所以呢，对阿弥陀佛一心归命的人呢，当他看自己的时候呢，自己是愚痴身啊，自己是这个一生遭的人啊。こんなところにおる人はこれがわからないからこの辺かこの辺かこの辺ぐらいに思ってるんですよ。これはもう邪見って言わなくても狂慢ですよ。而呢，就是说有这种慢心的人呢，这种慢心的人呢，他就是因为看不到自己是这种愚痴身，是这个一生遭的人，所以他们慢心才生得起来啊。而也就是因为这个慢心呢，所以呢，他才会自以为自己在这里的。だからああいう方の姿をこれは真似しないかん。所以呢，我们应该呢，刚才老师说呢，这个入本愿的人不要模仿他人常住的心的哈，那个不要跟那个话冲突了，就是说呢，我们呢修这个本愿的人呢，要以这个七高僧呢为我们的榜样啊。放送型はこれは多い真似をする人、これをでも強い。これは文部同士では少々。即使它有特殊的地方，我们也不要去羡慕了，也不用去模仿啊。但是对于在我们前面这些高僧呢，这个七高僧们呢，我们呢要尽量的呢去模仿，以他们为我们的榜样啊，因为他们不是普通的凡夫啦。如果说去模仿凡夫呢，很多都会上当啊。时间已经到了啦。